OK， 现在来开始讲解我们第一部分。从头，我们先低头，然后尾巴拍不动，然后抬头，然后我们的脚往出踩，踩的同时我们的胯感觉向前顶出去。1、2、3、4，踩4次之后，我们右手往右大腿的方向摸下去。OK， 然后膝盖弯曲，然后起，往后鼓2次，做完4之后，然后我们继续去踩这个脚。胯往前给，然后手感觉像从后往前铲出去的感觉。1、2、3、4，铲4次之后，然后我们手打开，然后踩右脚往右走，然后再踩左脚往左走，然后做反方向，左脚同样的胯往前给出去。1、2、3、4，然后左脚打开5、6、7、8 ，OK， 然后准备开始我们第二个部分。我们第一个部分做完了之后，第二个部分把我们的左脚向上抬脸部，然后右脚在后，左脚在前。1、2、3、4，做完4次之后，然后我们左手往前放，右手慢慢向上摸。5、6、7、8，摸到你的肩膀上，正好4旁6、7、8往上来。然后你的左脚打开，挺胸，1、2、3、4，做4次，连在你的肩膀。第一个右肩在前，然后挺胸，然后左肩，然后膝盖向下弯曲一点，不要太直，要弯曲一点。5、6、1、2、3、4，做完之后，右手向上给，然后膝盖向下蹲。5、6、7、8。好，然后左边这一边做完之后，就是右脚在前，重复一遍。1、2、3、4，做完4个之后，右手在前往上摸。5、6、7、8，然后一样的，把右脚打开，胸先往右挺出去。2、2、3、4，做完之后，左手在上，膝盖往下。5、6、7、8。好，做完之后，然后有一个慢速的，然后抬腿，先抬左脚，然后右脚，左脚，右脚，像不倒翁一样。OK， 我们把整个一套第二部分我们重复一遍。我们一起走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左脚打开，伸胸往左。2、2、3、4，右手。5、6、7。换脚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右脚打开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不倒翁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现在准备开始我们第3个部分，然后我们的手想要有个框架不要太小，然后胳膊肘也不要往下，往上抬起来，然后先往右边去捶，右边左边，右边左边。好，然后脚先踩右脚往下蹲，左脚右脚左脚，然后把它们连起来。1、2、3、4，做完了之后，我们的手感觉悠起来的感觉，然后往左右，从右往左右，然后右膝盖支出来。5、6，这是一拍一次。5、6，然后最后一个要放慢。7、8，慢慢的悠上来。7、8，好，这是右边那一套，然后左边那一套就是先踩左脚，然后还是一样的框架。2、3、4，注意手要过拳，然后一样的反过来。5、6，5、6是快的。5、6，然后7、8，慢7、8，然后再来一次右边。1、2、3、4，然后右边5、6，然后慢速7、8，然后2、2、3、4，然后5、6、7、8。OK， 然后是我们第4个部分，我们先将双脚打开，右手摸我们的左大腿，从左边这样下去，然后起身，然后手抱住在胸口下边，然后手这样抓一下，
然后胯从右往左转一圈，然后手再从胸口上拿下去，从胸的两侧拿下去，然后再换成我们手慢慢的往我们右腿下边，左手下右边，然后再起来，然后这里还是一样的手抓一下，然后胯反过来，左边转一圈，还是从胸的两侧拿下来，然后再换，左边下去，起身，然后手右，胯从右往左转，然后手拿过来，然后最后一遍下去，起身，手转一圈，手下来 ，OK。然后我们的最后一个部分，我们手交叉，然后往下打，往两侧打，然后先胯往我们右边去做，然后做4次，1、2、3、4。做完了之后，我们的手，两个手一起往后扔，感觉我们的左手去打我们的右手的感觉，这样扔过去啊。然后我们边扔的时候，边同侧的脚这样抬起来，抬脚，然后换，抬脚，然后换，抬脚，然后换，抬脚，换。OK， 再抬一次，往右，2、3、4，抬右脚，左脚，右脚，左脚，然后反方向往左，2、3、4，然后同样的，我们先往左边抬左脚，右脚，左脚，右脚，然后再来一次右边，右边，2、3、4，抬右脚，左脚，右脚，左脚换，左边，2、3、4，抬左脚，右脚，左脚，右脚，然后最后一个动作的时候，我们不用做4个了，我们就做3个，然后最后摆一个造型，或者是自己随便自己想摆什么就摆什么。